关注社区动态，欢迎收看大柔佛3分钟。傍晚好，我是景恩。西加莫在昨天清晨发生4.1级地震后，有村民回忆，1星期前其实已有预兆。住在镇央甘榜巴耶达南的43岁祖拉纳西说，上周某天他午休的时候，突然听到屋顶传来怪异的震动声，声音不像是刮风，也不是打雷或炸石。她甚至立即询问丈夫海鲁，但对方并没有听到任何的声响，还以为是他的错觉。44岁的海鲁说，如今回想才惊觉，那可能就是地震的前兆。他们当时没有告诉别人，直到地震发生后，祖拉纳西才在脸书分享经历。同时，也有人在社群分享，声称过去2周听到多次类似的异响，甚至出现屋顶晃动。不过，相关讯息仍有待查证。据了解，这次的地震震央在西加莫甘榜巴耶达南，波及邻近州属。警方接获4宗财物损坏的投报，所幸无人伤亡。与此同时，柔佛州房屋及地方政府委员会主席加福尼表示，目前西加莫市议会并未接到任何与西加莫地震有关的损坏投报，但州政府正考虑把地震传感器和灾难警报系统纳入柔佛精明城市第4阶段发展计划。他说，这类系统在日本和韩国已应用，当发生地震、火灾或重大灾难的时候，能够及时通过手机向特定区域的居民发出警报。柔州政府将借鉴外国的经验，加强本地的防灾能力。加福尼也补充，除了灾难警报系统，未来也会规划安装更多的地震传感器，以保障居民的安全。据了解，目前大马气象局在全国设有80个地震监测站，能在地震发生后8分钟内发布预警。最后，笨珍牙科诊所被令停业30天。柔佛州房屋及地方政府委员会主席加福尼澄清，诊所并不是因为没有营业执照而被停业，而是与倒挂国旗事件相关。他强调，国旗是国家尊严的象征，人们必须尊重，但处理方式应以教育和劝导为主，避免被炒作成种族课题。他表示，事件已引起多方关注，包括笨珍国会议员阿莫马斯兰和古莱国会议员张念群皆已发表看法。柔州政府会从多角度探讨，听取意见，力求找到双赢的解决方案。早前，笨珍市议会援引2019年地方政府微型法令，下令诊所停业至9月20日。房屋及地方政府部长尼克敏已公开呼吁市议会以更宽容的态度处理此事。不过，有关诊所外仍拉着黄色封锁线，笨珍市议会主席也暂未回应此事。感谢您的收看，更多社区动态请继续留意新洲日报、新洲网，也欢迎大家订阅大柔佛社区报的 YouTube 频道。